经60岁，逐工游玩路田做工课，厝内阁有2家地，2家的窟的溪布地，一直拢是种稻啊。种稻啊实在有够够工，赚的无够踢喙空。后生做囝出社会，虽然踮伫都市做工课，拼甲要死无厝地。2家的窟的溪布地，加减袂当种稻啊。种稻啊实在无彩工，赚的无够踢喙空。迄2家地，阿兄讲伊无爱做，迄2家溪布地，阿是会当赚偌济？厝内阁有2家地，后生做囝已经出社会，拼甲要死无厝地。种稻啊，食头落山拢同款，趁无钱有踢喙空。做，迄2家溪布地，做
是会当趁偌济。